Hello， 各位 Option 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格兰特，很高兴又跟大家见面了。那我们今天要为大家介绍的改装车呢，是我右手边这一部，这一部目前国内最强的喜美8代。那为什么它可以做最强呢？因为我们从引擎室的架构来看，你就可以发现它其实它的引擎室里面已经换上了一颗 K20A 的红头引擎。那这颗红头引擎呢，它是从 FD2 上面移植过来的，因为红头引擎其实它有分不同的版本，像我们比较常见的 DC5 这个版本，它最大马力是220匹，但是 DC5 的引擎它是比较属于早期的 K20A 的红头引擎，那这一颗 FD2 的红头引擎呢，它是比较属于后期的这个红头的引擎所以它的最大马力，原厂最大马力就已经有225匹的一个输出，而且不止如此这个车主在开了这个红头引擎2年之后，觉得它动力不太够用的情况之下呢，他又上了一组机械增压的套件就是我们看到这一组机械增压的套件。那其实这个车主他一开始本来要上的套件是涡轮增压的套件，可是他对于这个 NA 引擎的加速的感觉线性的加速感觉，还有就是 VTEC 开启之后的声浪的效果，其实他非常的在意，所以呢，他最后还是选择了这个机械增压的套件，而且这一组机械增压套件是采用卤式的一个结构。那卤式增压套件它的一个好处就是说，它整个输出在低速的时候就有明显的一个动力辅助的效果，一直到高转速到9000转的这个断油的转速，它都可以不断的远远的供应这个强制的进气效果给这一颗红头引擎。所以这颗引擎我刚刚在试开的时候，我发现它整个从低速到9000转，整个加速都是非常非常的线性，而且非常非常快，非常非常顺那除了这个之外呢，这一组机械增压套件本身车主他因为顾虑到整个台湾的气候比较炎热，所以他在购买的时候他有另外加装这个水冷的套件。那水冷套件是帮这个机械增压内部做散热之用的。那从香菇头进到这个机械增压的里面之后呢，它就没有另外有这个 intercooler。没有所谓的中央冷却器，就可以直接把空气进到引擎里面。那这样一来呢，整个加速的反应也会比较直接这个是目前整个动力系统的一个改装的架构。当然，它在变速箱的部分，在传动系统部分，它也有做一些强化。那在变速箱的部分呢，它换的是这个多片式的这个离合器片。最主要就是为了加强它这个换挡时候瞬间的一个动力的传输，减少这个动力传输的一个耗损。另外呢，它在变速箱齿比的部分，FD2 原厂变速箱的中传是5.1，它为了让这个变速箱的齿比能够搭配上这个引擎强制进气之后的整个动力强大的一个动力输出，所以它特别把这个变速箱的齿比从原本的5.1换到了4.7。的一个中传，那其实也是为了让整个增压值、整个引擎的动力输出能够完全的发挥出来。这个部分它是它引擎结构的一个改变。那在变速箱，在电脑部分呢，它是用原厂的电脑搭配 Home Data 的这个程式，去做这个强制进气之后的这个 ECU 程式的调教。那整体来讲，目前预估的马力有350匹的一个最大动力的输出。那0到400的成绩的部分呢，它可以做到13.2秒。那0到100呢，有5.1秒的一个实力那以我们最常听到这个100、200的加速成绩，也有10.35秒这么快的一个成绩。其实这样的一个实力我觉得把这台车称作全台最强的8代喜美，真的是一点都不为过。那值得一提的是，其实这一颗引擎车主也特别跟我们分享，就是他上了这个机增的套件之后，它引擎内部并没有特别去做这个锻造、活塞或连杆的强化，全部都是在引擎未拆的情况之下，就直接把机增上去了。那目前最大的一个增压值设定在0.6个bar左右。其实整个引擎的效率输出来讲，我觉得目前来讲算是达到一个最 balance 的状态，就是说在效果也好，在后续的养护也好，包括引擎耐用度的也好，其实目前的设定我觉得是最好的。那刚刚也稍微跟车主聊一下，目前他上了机增，然后上了红头引擎之后呢，开的时间大概也有2年的时间了。那在这2年期间，其实除了一些耗材更换之外，整个引擎包括它的整个妥善率也好或者是整个妥善率完整度也好、耐用度其实都是非常的好，没有什么特别意外、重大的一个状况发生。这个部分呢，也可以特别跟大家做一个分享。那至于在
排气系统的部分呢，它采用的是 SCUN2 的这个排气的头段，然后中尾段的管径呢，采用的是手工的70，口径是70mm 的这个中段的一个口径。那尾筒的部分呢，采用的是口径是76进76出110的这样口径的一个配置。那因为本身它也算是强制进气的引擎了，所以它也是必须要适度把排气口径加大从原本的60加大到70或者是76等等的口径，对于整个引擎在高转速的输出的一个顺畅度来讲，也是有一定的帮助。那这台车其实整体来讲，我觉得算是一个改装的范本。以就格兰特的角度来看，因为你会发现说，其实车主他并没有刻意的去 push 它的整个动力的输出，它是尽可能以耐用度跟完整度的部分来改造他自己的这一台爱车。那相对我们常见在比赛场上可能会有一些引擎它做了大改，包括上了锻造活塞、上了锻造连杆，甚至 High Can 等等的一些配置包括加装这个涡轮增压套件上去。其实这样改也不是不好，但是这样是完全是一个动力取向的。或许在竞技场上这样的玩法是非常适合的。可是如果站在街车玩法来讲，其实这样的改装方式才是能够兼顾到耐用度跟你每天要开它的一个日常实用性的这样的一个特点它的一个需求。那经过刚刚的访谈呢，我相信大家对这台车都有一个比较完整的了解。那如果说大家对这台车还有一些不了解的地方呢，欢迎在影片下方都留言区留言给我，再来为大家做答复。谢谢大家的观赏，谢谢，拜拜。